网吧通宵自律，在网吧沙发上睡醒了。现在的话是，下午的2:30，今天早晨7点来钟，然后我就睡觉了。哎呀，在网吧睡觉，他那腿放上来，他始终不舒服。现在定了个闹钟嘛，早起。今天的话，咱就布置那个车嘛，然后把它放平，在车里睡觉比较舒服。在网吧睡觉，它始终凉快是挺凉快的啊，还有风扇，还有空调什么的。哎，始终是不舒服。好了，现在起床，再开始收拾收拾吧。好了，烟的话已经没了。这还一瓶红牛没喝上。因为来这个网吧嘛，老板刷到我的视频了，然后送了4瓶红牛，谢谢老板，谢谢。现在的话去洗漱一下，看看今天扣费了。还没有，上了49个小时没下机了。洗漱一下。烟的话没了。爱干净的人啊，哎呀，每天必洗头啊，不洗头浑身刺挠，好吧。主要是像咱这么爱干净的人真的不多了。现在又不漏水了，爱干净啊，哎呀。现在已经挂着机了，准备出发。刚才开来开门，散散里面的味儿，有点小臭了。我衣服上呢还是房间里。我去，这么热，35度，这扯，太热了，不行，等凉快的时候再去看吧，好吧。外边哪有网吧香啊？网吧还有空调，找吧还能吹着空调，先玩会儿。好家伙，还是网吧凉快，空调吹着，风扇吹着。哎呦，现在是2:51，3点啊，现在35度啊，兄弟们，太热了。好吧，现在网吧先打把游戏吧，打到5点来钟就差不多了，那就是没太阳了。好吧，先玩会儿打把游戏。现在的话是下午的5点钟，现在的话不是很热了，太阳没有了。现在开着车过去，就是淘个木板嘛，淘个木板，然后这样平一些，好吧？看看上木材厂淘几个木板。哎呦，不行，太热了。把这螺丝刀都弄完了。现在的话已经弄平了，哇，这螺丝刀都弯了，刚才还是有一块下不去嘛，然后我站到上面一定，好家伙，一定坐下去了，还不是我自己的体身重，只要拨开旁边那个卡扣就行了，一屁股就坐下去了，好吧？现在正好，稍微有点小坡度，然后在后面看一下吧。睡一个人正好2米，好像是之前睡的是1.9米或者2米，我睡的话足够了。现在的话去淘，树坡儿那什么地方淘个木板，然后量一下，好吧，量个木板，然后咱切个好桌，咱们切个鸡，切个鸡，这样，哇，就是一个大床吧，就但是睡的话睡这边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放桌子做饭什么的，锅其实也可以放上面，这边还有个行李架嘛，好吧，还有个爬梯。哎呦，还火，哎呦，不行，螺丝刀可立功了。现在的话咱去淘木板吧，好吧，量好了看看。现在要明天就要下雨了，现在去吧，我们出发。对，这个车不是发动机响吗？昨天时候哥说嘛，说不影响，但是能开，好吧，能开，能开就行啊，不，只要不影响就行，好吧。
又不是说开个十年八年了，是不是？这个车也冷了，能开个两三年，好吧，那就很知足了，好吧。主要这个车没关门，主要是这个车太省油了，这就是为啥选北斗星的原因，空间大，它省油，好吧。如果说自己会修车的话，同母鱼买点配件自己换，那更省钱。主要是咱不懂啊。哎，出发。不知道天高地厚的我，你的微笑总是让我冰上。你有一双深情的眼睛。现在的话要了一个木板，是他在里边嘛，那木板他不给裁，主要是不给裁，我自己没办法裁，所以说在这吧，人家免费给裁，他说只能直来直去，不能拐弯嘛。我看看咋设计量量长度，拿出来这么大块一张板，我的天，太大了，挺厚的，先说不出来啊。你这自己吧，这不。现在已经写好了，兄弟们。已经弄完了，这是多余的本，自己带回去吧，好吧。行啊，这是红色的，到时候铺上半路的也不知道啥颜色，不重要，好吧。啊，现在给人付钱。老板怎么不？哦，现在都晚上七点多了，到达网吧楼底下了。现在的话，外面卖吃的还是挺多的。现在天黑，主要是不饿，啊，先去超市把自立套餐给安排上吧，好吧。饭的话，黑天再吃，好吧。楼下就是卖吃的。哇，热坏了，兄弟们。鹏鹏呢？今天喝鹏鹏了。哎呦，鹏鹏量大。兄弟们，现在已经到网吧了，快乐加倍。一来到网吧，太凉快了，外面太热了。先用小风扇吹吹。解开锁。现在电脑已经打开了，解开机了。啊，54个小时。哎，等会儿先洗把脸，再剪剪手指盖的，挺脏的。行，现在晚上的七点半了。大家晚安，晚安，马克巴克，明天见。